呢，日本的咖啡日已经被定为10月1号。好日子。是我们的周年。下雨了，好多人哦。我们在它的正下方到了，但是没有办法进去的实际台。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是重要文化财。市政厅。旧的市政。我们已经到了一个接驳站，然后我们要去搭下一班车，要去丰平峡水库。耶！买到票，我们还在排队，但是我们预计是买到倒数第3张跟第4张票，超幸运，只要等1个小时。我们到了一座桥，在等车的同时，来看看附近的风景。塞车了。到了，刚辗转坐了2班车之后，终于到了，加上原本的那一班，总共3班车，非常的久，我们等车等非常的久。控肉汤咖喱，里面的汤是咖喱做的，还有一大堆串烧。先看它汤力好吗？咖喱罗宋汤。嘿嘿。刚的那一家 Bakery and Cafe 主打面包，咖啡只可以内用。Yes， 而且内用是不是一定要买面包？好像是。才能买咖啡。这家店只卖咖啡豆，也没有咖啡。他还问我们要不要试喝，马上要倒给我们喝。对，那我们要试喝看看。终于找到了一家可以喝的咖啡店了。耶！他没有看清楚 menu， 所以他点了一个拉花。Apple shot。现在我们在 7 里面拉花。你的花呢？这没有拉花。你不是要给我吗？这里的咖啡店真的很难找而且 Google 只有4个人 review， 超惨的。4个人可以喝，可是平均有4.8分。店员就2个了。这里的乌鸦似乎是需要人人自危自保的一种生物。我们已经到了这个地方，北海道神宫。应该是说这个北海道神宫的公园。嗨。刚刚有偷偷听到台湾导游说，这里的工作人员一定是未婚女性。原来如此。他真的没对焦你。对啊。现在去三角市场吃海鲜。好。后来就决定是这家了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念，什么波。我们要来吃螃蟹了。
好吃。海鲜盖饭，这是八角鱼，秋刀鱼生鱼片。原来是这种味道。好吃吗？还不错吧？太下饭了，吃到没？掌握它。像花枝。像花枝哦。油爆琵琶半遮面 ，Oh my goodness！ 跟大家介绍一下这里啊。这里是小樽运河。有运河，知道小樽运河。然后呢，有运河。所以詹姆斯是在这里吃冰的吗？他们在某一座桥上讲话。对啊。这个。小心哎！小心哦！有。嘿嘿。走吧。Good morning。早安。本日咖啡是上岛咖啡，点了热咖啡加蜂蜜，还不错。这是黑糖咖啡，超甜。我们现在在玩一个游戏，有点。哦，这个是。对，是吗？我们计时5分钟，看可以在这个是 JR 车站看到几个戴栗子帽的人。然后数到几个，等一下就是要吃多少个水饺。我们没有做这个。没有这个。已经过1分钟，已经有4个了。这才4个水饺而已。关门喽！这是超辣的，明明就只有 mild 的。这挺好吃的，它的肉很甜。我的就一块这里。味噌点了6个煎饺。刚刚我们搭了那一台免费的接驳巴士，到了这个地方要坐缆车。Outfit of the day, outfit of the week, outfit of the month。到了 ，Moody's 感觉好像是英文名字，这一只叫 Moody's。开始了吗？开始了。我们刚是坐那个上来的。哦，对，在这里。好冷哦。先撤退。好冷哦，快点。我们没有要在这里吃。换一件。换一件。好。我们要换到刚到这里的时候吃的第一家拉面店。拉面晚餐开动。我们已经回到饭店了，我们看到的时候就礼拜4啦，那就跟大家说拜拜喽，안녕。